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就是我咳嗽。哦，呃，我怎么看着好像手术室里啊？几个人在动手术啊，动手术，然后看到一个人家想象的一个外星人呢啊，想象的一个外星人，地球人呢想象的抓到了外星人呢，要给他动手术啊，这不是动手术，解剖啊，这就是人们的地球人的想象啊，地球人的认知啊，认知外星人呐、抓到过曾经，然后还给他们动手术，要解剖，看看是什么模样的。你说这全是假的？你说这全是假的？全是假的。对，这是全是假的。全是假的。我以前找不到机会要说，现在我要在公众场合要大声说。我以前找不到机会说，现在我要在公众场合大声说。对，大声说，这全是假的。全是假的。地球人不可能抓到外星人。地球人不可能抓到外星人。即使外星人站在我们眼前的话，你摸都摸不到。即使外星人站到我们眼前的话，你摸都摸不到。你摸到的那个是假的。你摸到的那个是假的。如果在展览会上看到那些外星人的尸体啊，那完全是假的。如果在展览会上看到外星人的尸体，那完全是那是地球人自己伪造的。是地球人自己伪造的。这个就是那些是地球人伪造的天线宝宝。那是地球人伪造的天线宝宝。对，天线宝宝，那个有时候做成那个模型呐、我说的天线宝宝实际上是天线宝宝的模型呐、那些都是假的。那些都是假的，那些天线宝宝都是假的。对，那些地球造的所谓的能找到一个所称的外星的尸体，就是一个假的。能找到组成一个外星的尸体都是假的。我要把它大声说出来。把它大声说出来。对，刚才咳嗽应该是在大声大声说这个事那些都是假的。那些都是假的。全世界的人都被这个假消息给蒙蔽了。全世界的人都被这个假消息给蒙蔽了。对啊，实际上咳嗽的时候实际上是大声说就是把这个消息告诉到大家。好，那就先这样了啊。